年几岁了？对，咱们左上角点关注，朋友们啊！谢谢关注。咱们来到直播间的帅哥美女、大哥大姐、叔叔阿姨们，就这个位置有关注2个字，咱们点上就行。点关注是免费的，能够每天看到我直播。咱们去新疆、去西藏，有好的风景给大家看。谢谢，好不好，朋友们？关注的兄弟姐妹，谢谢。好的风景给大家分享。对。把耙子烧坏了吗？烧不坏的。谢谢关注，谢谢。把耙子烧不坏，能飞上天，几十斤重，只有西藏秃鸟了，那叫秃鹫，那叫秃鹫。谢谢点关注的兄弟姐妹，谢谢。那种鸟，我去西藏的时候经常看到，知道吧，姐？它攻击人不？不，一般不攻击人。那是秃鹫。感谢点心，欢迎你，欢迎点心啊！这是什么呀？这是鸡啊！这是王八。这是超级大火鸡吗？超级大火鸡，朋友们。对，火鸡，烤火鸡。对的啊，这个24级的这位朋友，你打的字很对的啊。这位大哥，你在烤什么呀？在烤的是2个王八，1只鸡，这叫霸王烤鸡，也叫霸王别鸡，也叫烤灰鸡，也叫王该八放料了吗？烤鸡。这个不放料啊，这个熟了再蘸料吃，这个是熟了蘸料。哎呀，上古神兽都出来了吗？怎么抓到的？鸡还不好抓吗？人家卖的呀，人家杀好的，褪了毛的。这是正儿八经的鸡，又不是野鸡。烤多长时间了？烤了1个多小时了啊！咱们2个小时就烤好了。左上角没有关注我的朋友们，点点关注，快2个小时了。点点关注啊！咱们还有个半个多小时就可以吃了。对。咱们等一会儿呢，你们要出去了找不到我，先点关注，咱们再有个半个多小时就开始吃了。对。先点个关注，帅哥美女们、大哥大姐们，对，先点个关注，先点上关注，等一会儿你出去了还能找到我，对不对？你们要喜欢旅游的话啊，喜欢旅游的一定要关注北北啊！我是一个旅游专家呀，带大家去西藏，去看一看冰川、雪山、草原、牦牛、藏羚羊，藏族人怎么生活的？谢谢。有很多人不了解藏族人住什么样的房子，穿什么衣服，吃什么饭，每天做什么活，大家都不知道。我带大家亲自去看一看。谢谢点关注的兄弟姐妹。咱们到藏族家里面，到藏族朋友家里面去看一看，好不好，朋友们？好。咱们左上角点点关注啊！藏族，我跟你们说一下，朋友们，你们没有见过用牛粪垒的院墙，见过没有，朋友们？见过的扣个1，没有见过扣个2。用牛粪垒的院墙。没见过。用牛粪垒的院墙。牛粪见过的扣1，没见过扣2，朋友们。牛粪他们都让那个烧火是吧？对啊，所以说呢，咱们左上角啊，没有关注我的，咱们关注一下，就是平时咱们看不到的东西，我带大家去看，好不好，朋友们？好。咱们带大家去旅游。谢谢点关注的朋友们。对，左上角有关注2个字啊，咱们点上关注，没有啥损失，朋友们，你们有好的风景可以给你们看，对不对？那边的藏族人，谢谢点关注。藏族人吃的东西啊，藏族人吃的东西有可能你都吃不下去，但是吧，那个东西很好吃，也不知道好吃吧，但是人家那个营养价值也挺高的。
用手抓的，抓来抓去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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抓这么一个小蛋蛋，直接放在你嘴里，哎呦，这么抓来抓去，一直抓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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抓个小蛋蛋，哎，吃了吧？我不敢吃，你可别给我抓。到时候呢，让翠花吃一吃哎啊，呦，我可不敢吃。让翠花吃一吃，行不行，朋友们啊？哎，我可不敢，哎，你们敢不敢吃啊，朋友们？敢吃的扣一，不敢吃，不敢吃扣二啊！我是不敢吃。你们敢不敢吃啊，朋友们？用个小碗儿，用个小碗儿，知道吗？啊，弄点东西抓啊。你是哪里人？我是山东人啊。欢迎土豆丝大哥，欢迎你。欢迎新来的大哥大烤姐。糊了吗？没有啊，没事的。没烤糊，没烤糊，烤焦了。是烤的什么？烤的是飞机，烤的是飞机啊，朋友们啊，大飞机，看到没有？ 2个大耳朵。看到没有，朋友们？这是烤的啥，朋友们？打在公屏上，让咱们新进来的朋友看一看，咱们是烤的什么东西？打在公屏上，朋友们。鸡和王八，霸王别姬。对，老鹰大哥说的对啊，这是霸王别姬，朋友们，烤的是霸王别姬。这是啥呀？能看出来吗？你们看不出来吗？那么明显，那么明显看不出来吗，朋友们？这是什么东西？看不出来吗，朋友们？谢谢点关注的朋友。全是灰，烤的简灰，称鸡，全是灰，所以说叫烤灰鸡啊。所以说它叫烤灰鸡，就是都是灰。左上角点点关注，朋友们啊，带大家去西藏、去新疆的主播，带大家旅游的主播，咱们点点关注。烤羊嘛，这不是烤羊，朋友们，这不是烤羊。羊我烤不起啊，羊我能烤得起吗？烤不起羊，烤不起猪，只有烤鸡。哇，好大的一只大龙虾是吗？欢迎我毛哥，欢迎毛哥，毛哥晚上好。下午好，大哥。你那完这是烤鸡吗？对，烤灰鸡啊，大哥。烤的乌鸡，炭火烤才好吃，这样烤出来一样好吃，朋友们啊。这是原汁原味的，这个烤出来比较香，朋友们啊。这个有木材的味道，对，这个有木材火的味道，朋友们啊。来，翠花加点火。哦，来喽，加菜了，对吗？这种烤出来好吃，朋友们。放心吧，探索者大哥啊，没有那么邪乎，没有那么邪乎，探索者大哥。北北又不傻，光标，是吧？烤好了没人看就丢了，是吗？你怎么知道的呀？对，你看到最后了吗？你怎么知道的，大哥？还要多久熟？还得要，半个小时吧，用不了半个小时，那还得要20分钟。要半个小时吧，朋友们啊。半个小时左右。我烧大着点火，明摆着是火烧的，别管怎么做，它熟就行，对不对好？吃就行。
它好吃就行了，朋友们，对不对？好吃就可以了。我就等看怎么吃呢，是吗？你都没有离开吗？江湖故人啊。我一会儿赏给你个鸡腿儿。对，所以说吧，有的朋友吧，就说，哎呀，你的鸡都没有吃，你没有看到最后，对不对？有的人说了，你的鸡是去年的吧，你没有刚开始没有看我。我每天下午3点20准时打开直播。